我6月份就邀请了20多个华侨来写自己在抗疫这个过程中所做的事情和所想的、所做的思考。那么这本书我们做了一个题目叫"我们留下了"，因为呢是这些没有回国留在意大利的华侨，我们为什么留下？应该说是和意大利这个国家还是有一个非常大的缘分，一个情感。病毒是大家共同的敌人。后来呢，就是华侨华人做的这些捐献的那个工作和我们中国医疗队派出的三个医疗援助队来，就是很大的改善了我们的形象。所以通过这本书呢，就是现在我们有一些意大利读者已经读了反馈的消息，就是说通过这本书，他们更多的了解了中国文化，也了解了我们对这个国家的情感。